家好，欢迎大家收看开心学泰语。这个视频呢，宝碧阳给大家总结了38个旅游常用泰语句子。我觉得呢，这个一集对将要来泰国旅游的朋友或者在泰国生活的朋友有很大的帮助。好，现在我们就来看第一句吧。第一句呢，就是厕所在哪儿啊？是不是很有帮助啊？厕所在哪儿？泰文叫做 Hong Nam Yu Nai， Hong Nam Yu Nai， Hong Nam 就是厕所或者洗手间的意思。大家知道吗？那个 Hong Hong 是什么意思？ Hong 就是房间，房间就是 Hong。 Nam Nam 呢，它是水的意思，就是大家喝的水，就是 Nam Hong Nam。 你看泰国人呢，他是说水房间啊。OK， 好，Hong Nam 是厕所啦。然后有哪里，有哪里是在哪里，有是在哪里，哪里有哪里在哪里。好，再说一遍， Hong Nam 有哪里， Hong Nam 有哪里，就是厕所在哪儿，洗手间在哪。在这里呢，我先给大家就是说一下泰国人他们的习惯说法呢，就是在句尾如果是女生的话就加一个卡，男生就加一个 crap。 人家听起来呢就觉得啊很舒服啊，一是很舒服，二呢就会觉得啊你很懂，很懂事，很礼貌，就想跟你做个朋友的那种感觉呢。所以我最好就是在句尾加一个卡，男生就加一个 club。好，我再说一遍啊 ，Hong Nam Yu Nai Ka 啊，就是厕所在哪？如果男生呢，就改成 Hong Nam Yu Nai Club，Hong Nam Yu Nai Club， 厕所在哪？下一个句子呢，如果你要就是回国的时候，你跟他说我要去机场，我要去机场，就这样说，ฉันจะไปสนามบิน，ฉันจะไปสนามบิน。ฉัน就是女生用的我，如果男生呢就改成ผม，ผม。จะ就是将要，ไป的意思呢就是去的意思，去就是ไปสนามบิน，สนามบิน就是机场。好，再说一遍，ฉันจะไปสนามบิน。如果男生改成ผมจะไปสนามบิน。如果你们迷路的话，你可以跟他说ฉันหลงทาง，ฉันหลงทาง，就是我迷路啊，我迷路。ฉัน就是女生用的我，男生改成ผม。对了，ผม。หลงทาง，หลงทาง是迷路的意思。好，接在一起，ฉันหลงทาง，我迷路。男生是ผมหลงทาง，ผมหลงทาง。对了，就是我迷路。学语言要开口说话啊。下一个句子，如果你想上那个地铁啊，但是你不知道地铁站怎么走，你可以问他说สถานีรถไฟใต้ดินไปทางไหน，สถานีรถไฟใต้ดินไปทางไหน。好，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解释。สถานี，สถานี是站的意思，สถานีรถไฟใต้ดิน就是地铁的意思哦。我们先看前面那个รถไฟ，รถไฟ就是火车，ใต้ดิน就是地下，地下。所以呢，รถไฟใต้ดิน指的是地铁。ไปทางไหน怎么走？ไปทางไหน怎么走？好，再说一遍，สถานีรถไฟใต้ดินไปทางไหน就是地铁站怎么走。接下来呢，你是到酒店了以后，你要跟前台服务员说，你好，我要办理入住手续。你好，我要办理入住手续。台湾叫做สวัสดีค่ะฉันจะเช็คอินค่ะ，สวัสดีค่ะฉันจะเช็คอินค่ะ。那个สวัสดี就是你好的意思，然后我是女生，我就加一个卡，如果男生呢，你就加一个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
ฉันจะมาเช็คอินค่ะฉันเนี่ย就是我男生改成ผม จะ将要มา是一个长音哦มา就是来的意思 check in 呢就是办理入住手续泰语呢就是直接引用英语的那个 check in 的单词好所以呢我们说 check in 女生在句尾接个卡男生就加一个 crap 好我整个句子说一遍哦สวัสดีค่ะ ฉันจะมา check in ค่ะฉันจะมาเช็คอินค่ะ很好男生就改成สวัสดีครับผมจะมาเช็คอินครับสวัสดีครับผมจะมาเช็ค很好下一句呢可能很多朋友就想问那个服务员说房间含早餐吗房间含早餐吗泰语叫做ห้องพักรวมอาหารเช้าไหมห้องพักรวมอาหารเช้าไหมห้องพัก就是房间的意思ห้องพักห้องพัก就是房间รวม呢就是包含包括的意思รวม大家不要紧哦不能翘舌不能弹舌也没关系就说รวม这样也能听得懂อาหารเช้าอาหารเช้า是早餐อาหาร就是餐然后เช้า就是早晨早上的意思句尾呢有一个ไม้ ไม้ 就是吗的意思好我们加在一起咯ห้องพักรวมอาหารเช้าไหมห้องพักรวมอาหารเช้าไหม下一句呢如果大家想跟那个打扫员工说请帮我打扫房间哦请帮我打扫房间泰文叫做ช่วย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ให้ฉันหน่อยค่ะช่วย呢就是请求对方帮忙的时候你在句头哦所以一个ช่วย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就是打扫卫生的意思哦打扫卫生泰文叫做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再来一遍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就是打扫卫生ให้ฉันหน่อยค่ะให้是给的意思ฉัน记得了吗ฉัน就是女生用的我如果是男生就改成ผม ให้ผม女生就是ให้ฉันหน่อย呢是一点一下的意思ค่ะ就是禁止男生用ครับ女生用ค่ะ好再跟我说咯ช่วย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ให้ฉันหน่อยค่ะ再来一遍这是男生的说法咯ช่วยทำความสะอาดให้ผมหน่อยครับ下一句呢就是几点开门几点开门泰文叫做เปิดกี่โมง เปิดกี่โมง เปิด是打开กี่就是几โมง โมง就是点เปิดกี่โมง就是几点开如果是几点关门就把เปิด改成ปิดกี่โมง ปิดกี่โมง因为ปิด就是关门的意思啦ปิดกี่โมง就是几点关门